好，谢谢你们点选小绿。如果你的身上有刺青，请秀给我看，我将会为你一个人表演，非常特别的表演哦。我看过，我有个朋友，他身上有哦。我想要留住爱情的记忆。你为什么要记得所有的事？那你呢？你都选择忘记吗？这只是一幅痴情梦。嗯，这是爱情。我说了，